大家好，现在是2023年1月17日礼拜二8:06。我们来搞一下 MALICHART 的指标发出音效的方法。讯号应该也可以。那我先弄指标 ，MALICHART 指标出现可以发出音效，出现你要的词、你要的讯号、你要的指标的时候，可以发出音效，用电脑发声。那手机 Chrome 远端到电脑，手机再带另外一个耳机 Chrome 到你的电脑，手机再带蓝牙耳机，就可以听到电脑发声，就可以不用盯盘了。那带一耳就好，另外一耳就不用干扰生活，可以做很多事，只要手机在旁边。某些情境下可以有音效，在看盘的时候就不用去盯盘。我这个例子先用2条均线纠结时发出警效。持立1小时均和2小时均来发生，你也可以到时候用5小时、10小时、2小时配1天都可以。在接近5点以下为例，因为均线纠结的时候常常比较容易有行情，因为均线纠结的时候常常比较有行情来发生。未来也可以用量大的时候发出声音，量小的时候发出声音的方法。那我们来看一下如何应用呢？好，这是 MALICHART。假设我用台指的台指，那我有个指标，滑鼠右键，然后我们来设定指标。设定指标里面有一个这个 NA1、NA2，我开启脚本。好 ，NA1 HR 2HR 就是1小时、2小时均线 ，close 5点以下。这个一个简单的范例，但不是很重要，里面很多参数是不需要的。那我就懒得改。那原则上就是说 ，NA1 就是这样设定 ，NA2 这样设定 ，NA3 这样设定。那我目前是设定20、60、120。那原则上我要一分 K， 我就是60跟120号。那弄个 gap， 如果这2条均线的 gap， 它的2条均线的差值到达5点 ，gap 1 5点，负5点，两个相加减正5点负5点的时候就发出音效。所以 gap 设一个 gap A， 它就等于说变数等于 NA2 减 NA3 2条均线的差。好，那我就画这个图 ，gap A 把它画出来 ，pilot 1。如果 NA2 减 NA3 小于 gap 1， 两个相减小于gap 1 5点，或两个相减小于gap 2负5点，就是在5点跟负5点之间，那就发出警示，警示这个就是音效。好，就语法就这么简单而已。那其他很多是不必要的，只是我没有改，以后可以应用。好，那把这个指标呢存进来就可以了。那我现在就做例子一次。假设这个东西我滑鼠右键设定指标，我把这一个先移掉，这是我要新增的，移除，是不是？是。它就少一个图形哦。如果没看到，也可以到处看。那这一个图形，我换滑鼠右键，我设定指标，我新增一个刚刚讲的 NA 在这里。好 ，NA 1小时、2小时 close 接近的时候，这是5点的预设，按确定。然后一般图形你可以用线条或什么，然后在这里设定，你加入之后就一堆参数了嘛，不管了。好，那参数事实上你不想可以改，你就把2改成60、120都可以改。我目前是用2跟3，就是1小时、2小时，让它发出让它发出声音。然后 gap 是5，这可以改变小变大。例如它一直都纠结，像今天都纠结，那就不用5了。原则上把它连在一起，因为都连在一起，改成7啊、8啊都可以，4也可以，这个没有关系，这个看行情来改就好。负4、负5都可以。好，然后样式呢，用柱状图会比较好看。以后柱状图会上下加颜色，就是上是红，下是绿。然后属性呢，放最下方或隐藏都可以，因为放最下方会看到图形，隐藏就看不到，都没关系，它就会这样。最后变重你再警示，你要启动警示。
好，启动警示、声音警示、音效，用音效，然后这个音效是它预设的音效，就登一下而已，所以它不能表达意义，所以我们录个音，录音档等一下就直接加进去。那我录音档放哪里呢？我们点下来，好，再看一次，点这里，点这个好几点这里，点下去，好，那我就录个音效档 ，Malicha 的音效，到时候你可以拿去，那放在这里。然后我就是把音效录的跟字是一样的。好，1小这里讯号均线纠结，1小时、2小时均线纠结小于5点，点下去，开启。我听看看哦，测试。讯号均线纠结1小时、2小时均线纠结小于5点。OK， 用播放一次就好了，重复播放会一直吵。播放一次是指说每一根 K 线播放一次，在这里。每根 K 线播放，因为1分钟播一次是够了。如果没有，它也不会吵你。然后每笔报价就会一直吵，我觉得不需要。每次 K 棒呢，就是 K 棒形成，这我就没办法分辨第一个、第二个，所以它就会播放，按确定。好，按 Close。所以下面就有一个，这个2条线差很多，有没有看到？有没有看到2条线开口差很多？以后可以说乖离多大来处理也可以，加上 K 棒的距离也可以。2条线连在一起，有没有看到？就在这里，它会播放。那事实上它真的是一个买点，它突破了嘛？那突破往上涨的时候，这2条线又揪在一起，又在这里，揪在一起又突破是买点，所以以后搞不好是纠结再突破5点，也讯号也可以。那这里又纠结了，那因为昨天是比较没行情的盘，纠结来出手也是有点利润，原则上它就是一个纠结。那在这里是一级纠结是没意义的，所以这里就不用看它，不用看它，你也可以关闭，关闭按滑鼠右键，设定指标，然后把这一个状态给它点掉，它就不会叫了。好，那我现在再把它开启，状态再开启，它又会有了。那看是不是内容一样是会叫呢？设定，内容还是有叫的。好，大概就是这个样子。然后呢，如果你拿到档案呢，就直接音效档放在你要放的地方。那个指标档就滑鼠右键，然后滑鼠指标档就是比如说把指标档我做一次汇出的动作给各位看。然后这个指标就 NA 1 to close fine 好，然后我就把档案我先汇出一个指标。某一个指标，哪个指标呢？就是 NA， 一横上下横线 NA， 往 NA to close， 下横线通常在最下横线 NA 在这里，这一个，好，按确定。那我假设先汇出，再下来这边汇出叫什么？就照它名字的来 ，NA 1 HR。1小时 ，2 HR 2小时，然后什么东西呢 ？Close 接近，然后这个直接设5点，以后还可以设10点，直接独立的存档。好，那这个档案你拿到之后呢，直接点下去，然后汇入。那我刚刚放这里，好，就点下去，就开启，就汇入了，就这么简单。汇入之后呢，你在你的 Malicha 图形，我这个是3个图，缩小一个，这个也可以加，可是这个加好像在这里有意义，在这里没意义也可以加，这是国外的纳斯达克道琼哈。然后在你要的这一个，给它放大，滑鼠右键，设定指标，因为你已经有指标了嘛，然后新增，然后找到下横线都会排前面 NA 照英文排，下横线 NA 在这里 NA 怎么这里，然后按确定就汇入了。这个就是使用的方法。那就以上就这样子，谢谢。